唱唱跳。和小毛驴一起跳舞可真开心。正当大家讨论接下来要做什么游戏时，海面上飘来了两艘小船。于是花仙子姐姐建议举行一场划船比赛。划船比赛就要开始啦，我是鸭子裁判。是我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划划划小船， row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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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r boat， 划划划小船， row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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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r boat。 小船 boat boat。宣布并列第一。